维修特辑，今天带你一起来听异音、找异音，到底车子发出了怪怪的滴滴声是来自何方？从引擎室传出来了，或从排气管传出来了，分别是哪些地方出了 trouble？ 带你一起一个一个来找出真相，来一一做检修。同时带你一起来看看，其实车子呢在保养过程当中呢，大家一厢情愿以为的正确方式，可能会害了你的爱车，有哪些注意的事项呢？还有的，如果需要一台开不坏的车，有哪些选项呢？锁定地球黄金线。